大家好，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在希望中欢呼，在苦难中坚持。赵爽的这个才艺是加分的，你本来是学的这个专业，又想做新媒体，这一瞬间把你的文案功底表现得淋漓尽致，我觉得特别好，又是加分项。所以你预测可以给到多少钱一个月吗？这样的姑娘也别5000了，我觉得起码8000块钱。我是法国梦泉的贺东东，那我想告诉你，我是做女性美妆美化妆品品牌的，但其实我骨子里做的是女性的教育，我特别懂你，我也是我妈妈的宝，我妈妈吃尽了很多苦把我培养出来的，我知道我以我自己努力和强大是对所有人最好的回击，更多的是让我妈妈安心和踏实。我特别懂你，赵爽，是这样哈。其实我以前大学的时候一直团支部书记，我觉得我们两个身上有共同特质，特别相似，所以我真的希望待会儿能够多关注我一下。因为从你的所有的表达和呈现中，其实你是一个特别热爱生活的人。通过你刚刚讲的故事卖苹果，其实让我深深的爱上了你。我觉得我们公司是最适合你的。赵爽，问一个你很现实的问题了。其实现在每一位都觉得你像他，每一位，包括我。我也觉得你这篇写的就是我的心声，你知道吗？那我现在问你一个问题，你的选择的标准是什么？我希望就是找到与自己价值观最匹配的企业，并且能够让自己的想象力得到充分发挥的企业，最好是在新媒体方面就是想去做重点突破的，有一个重大的板块在这块设置的。赵爽，你看现在我们的11位企业家对你的感受都特别好，但这里面的话，我觉得对于你入职之后大家对你的期望都特别高，所以在这里的话，我特别想知道的，你的缺点是什么？我自认为我最大的缺点就是可能会也是现在年轻人的通病嘛，我可能会太急于求成，过于的浮躁，就是我很渴望成功，我可能会就是比较的着急。这是源于母亲一直以来对你期待的眼神。来，我们请陈老师做心理投射分析。这位选手的话呢是最有冲击力，
因为他画的是逆风起航，更重要的，在这个海上的航行还有闪电风暴。这样的画呢，首先提示啊，就说他的内心是不平静的。既然你画了逆扬帆逆行，那应该怎么样？在职场当中，应该要和伙伴同事们啊团结起来，形成一个集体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才能面对一些困难，才能战胜你目前的困难。